各位热爱国产游戏的玩家们，欢迎收看这期视频啊！临时加更啊，没想到14号英伟达更新了个 DLSS 3.5 的视频，里面有一些黑神话最新的内容。我本来以为这2分钟不到的视频应该没有啥内容了，结果没想到越看觉得能聊的东西就越多啊！现在都能凑够一期视频了，那就干脆直接加更吧，好吧？看在我半夜3点还在写文案的份上，给个3连不过分吧？以下内容仅为唐九的个人分析和主观感受啊，如果和你的想法有所区别，那望海涵啊！首先，这个英伟达的视频上来自然是秀 DLSS 3.5 的啊！我之前掐显卡的时候就吹过 DLSS 的技术了，不懂的你可以返回去看看我这一期聊今年30款大作的视频啊，也是在黑神话里面。哇操，谁能想到这年头还能让观众回头去看看恰饭的呢？它这个光影效果是真的顶啊，尤其是这里郁郁葱葱的植被配合光影打下来，你能明显的感受到它那个光影是按照逻辑的。你注意看右边这里啊，光的反射中间是分开的，面朝向光的那个地方是会被照亮的，相反的地方则是有阴影。我操，这么细的光影是真的离谱。左边则是光照植被的反光效果是完全按照逻辑进行反射的，它从外面被照到地方是最亮的，然后逐渐的变暗。我操，就这个光影满分10分，各位给几分啊？牛逼大发！然后这次我想要着重聊一下音效和打击感。就经过一天的发酵，很多人是听出来游戏的音效打击感是有明显的提升的。但是与此同时呢，8082的那个老哥的截图也被传得满天飞了啊！其中最多的就是这张啊，很多人看了其实误会了，我来给你们解释一下，翻译翻译。就你们也别问为什么我能知道它是什么意思，能翻译翻译，反正对吧？哎，你们懂的啊。老哥意思的改没改，其实和玩家理解的不一样，这些都是正常推进之后必然会进行的制作流程，而不是说了看了什么什么视频他就改了。当然这么说，那我前面一个 reaction 视频一些地方就也说错了嘛，对吧？红豆你死密码赛。那确实，玩家看到的体感和制作组自己的理解是不一样的。换句话说，就是之前820独立大王那里其实就是没做完，知道吧？因为时间实在是太赶了，自然混音你听着就会有一些问题。我请教了一下专业人士啊，游戏的音效就是在快做完了才能开始进行的，否则你做完了，人家动作这个又调整了，那你之前的做的不是白做了吗？那不是平白无故去浪费产能吗？是吧？那你现在听到的这些是不是就感觉明显提升了呢？所以能明白意思了吗？之前很多视频挑的那么多问题，都是游戏还没做完，并不是做完了被挑出来问题再改的，是这样一个逻辑。就这么看，其实反而给我吃了一颗定心丸，知道吗？就证明了游戏科学确实懂游戏的大佬不少的，并且里面有很多资深玩家，甚至是上古时期 FC 时代玩过来的，不需要你们操心指指点点怎么做会更好的。顺便一提啊，就你们看到的这个截图的老哥，之前斗战神的音效就是他做的，什么经验什么水平，他是放在这里的，你就不用我说了吧，是吧？就之前不是还说什么做音效的都是应届没有经验，但是主导的人他是有经验的啊，而且非常的丰富，好吗？就不用做一些无关的担忧啊。就你们也不要问我请教了谁啊，反正就是游戏科学里面肯定是有真大佬存在的啊。就给你们先说清楚这个概念，我们再看这次独敌大王这块做完了有些啥提升，和去年820比起来，打击感和音效的质感的进步到底体现在了哪里啊？我们这里可以简单的对比一下。我先放去年820还没做完的这个独敌大王啊，你们看看啊。一日不走。那再来看这次做完之后成熟了的独敌大王的战斗啊。这个混音质感是不是一下子就上来了呢？就之前明显的混音的层次感觉是有些乱的，进而造成了打击感的流失。而这波做完了之后，你就发现它的混音逻辑就是对了的。猴子自己的声音小，但是独敌大王的声音大，从而营造独敌大王的这个压迫感。因为本来猴子的体型就比独敌大王小很多啊，声音也是营造氛围和压迫感的一种。你们仔细听听是不是这个道理啊？然后我们来聊一下这个混音的逻辑啊，就以下内容我不保证所有的玩家都能 get 到我的意思，或者听清楚混音的这些细节，那这个就随缘了。听不清楚的你可以考虑戴上耳机细品一下，是吧？如果你 get 到了，你吱一声或者发个唐语嫣牛逼啊的弹幕啊啥的都可以。那为什么这次打击感听感都上来了呢？首先你们仔细听，几个音效层次是最明显的。除了上面刚刚说的独敌大王声音大于猴子之外，独敌大王的很多技能，比如蝎子这个前扫到猴子但是没有打到，这种擦过去的声音也是很明显是放在最前面的。
这种就是营造惊险的氛围。打击感不仅仅是打中的那一下，整个氛围的渲染也很重要。如何通过音效塑造出对方的强大，你再打到他，这个打击感就会感到更强烈。就比如让你去打一个比你体型还要小的小虾兵，声音也很弱，你自然是感受不到他那个打击感的强烈的。有对比才有冲击，先塑造好毒敌大王的强势和压迫感，再打中他那个声音才是最棒的。就这个逻辑是什么？你看他钳子擦过去的声音很响，就犹如从你耳朵边上擦过去一样。但是毒敌这边技能打歪了碰地板，那这个声音就没有那么强烈，因为更远。这样一近一远，声音一大一小的区别，就能更好的塑造代入感。所以这里的战斗游戏的代入感的塑造，就是以猴子为第一视角的逻辑进行塑造的听感。能 get 到这个点吗，各位？接着各位再仔细听啊，这个演示里面法术的优先级会比棒子击打的音效更高一点。就释放音效和那个定字被打碎，你会明显的感受到这个声音是更加强烈一点。那这样一强一弱变化的节奏，也会让听感更有层次，听上去更舒服。而且这次哪怕是猴子一些其他比较普通的连招，就那种甩棍，你也能听得清楚哒哒哒哒哒声音，对吧？所以这次打击感的提升很明显就是混音效果做好了才会有的质感。另外这次的打击感提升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就是毒敌大王在被打的时候身上的部分是有明显的抖动的，也做到了局部抖动。反正去年820我好像没有那么强烈的感受，这次很明显的有反馈啊！我操，说实话真的很难想象黑神话用一部作品就追平了市面上不少大作的击打反馈的细节。现在看看不只是击打动作，音效也是的。这么看黑神话今年 TGA 年度游戏提名真的有希望啊！我之前就说过，以黑神话的品质能不能拿年度游戏提名要看它发售那年有些啥游戏的。目前为止能预见的作品还真不一定不能和他们对刚一波，只要发售不出什么大碴子，剧情可以，它真的是有希望的。另外我这里要提一嘴啊，我经常看到网上有人争吵这个打击感，有人弹幕张口就来，哎呀打击感不行，然后弹幕马上反驳，经典能看得出打击感的嘲讽，是吧？就看到这种吵来吵去就挺无奈的。实际上打击感确实能够通过观察看得到的，但是这个也不是什么人随随便便就能看出来，还是要有一定的经验在里面的。你鉴赏多了，细节看多了，自然关注点就能看到了。就是游戏对于基本的击打反馈的处理方式，那有局部抖动反馈的一定是比没有的打击感更高。音效处理到位，拳拳到肉的，就是比劣质的音效有打击感。只不过网上有些人他就是那个嘴比脑子快的那种人太多了，知道吧？也不管啥，就先说打击感不行，来显示自己很优越很懂，导致了很多人看到说打击感不行就很反感。各位讨不讨厌这种人？我是挺讨厌的，就搞得我们这种正儿八经喜欢分析的人，有时候讨论打击感我都不知道该说好还是不好，就怕被别人扣上一个帽子。接着我想说，这个游戏演出是真的牛逼啊！他那一钳子和猴子对刚，应该是一个角力的演出，这边应该是需要连按的 QTE， 你打得过就能撑开，那按不过就会被打下去掉血。战神里面也有类似这种演出啊，就这个游戏你能明显的感受到它其实就是对标战神做的。我在以前的视频里面也说过的，这个游戏的制作方向是战神，不是魂类游戏。战神里面就有很多打着打着开始交互的设定，黑神话毒敌大王这里也是这个逻辑，而且你看没有明显的违和感，就是有些做不到位的游戏，它会强行拉扯你的镜头再进入交互，让这个代入感给破坏掉了。这个游戏你看它打着打着就进入这种交互，很明显在镜头调度这块黑神话是非常成熟的。另外是我看到的一些细节变化，首先这次毒敌大王这边葫芦边上多了一颗豆子的 UI， 这里我的理解是一颗豆子就是一个新葫芦的容量。就我目测了一下这个游戏的葫芦动画的制作逻辑是这个样子，就是每次喝一口这个葫芦不是播个动画嘛，不是要少一块嘛，大概一个完整的葫芦在7到8口左右。所以如果后期随着猴子获得的葫芦次数增多，突破了这个值，就有可能变成一颗小豆子在边上，那接着向上积攒。也就是说一颗豆子就代表了7到8口的葫芦，就有点类似那个艾尔登法环那个滴露，知道吧？它是直白的用数字表达，最多就是10次。那黑神话这边就比它细一点，是用 UI 的动画来表示还剩多少啊？当然这个只是我的猜测，不排除葫芦这个豆子可能有其他的用处的，比如什么葫芦的技能啊这种。那各位觉得是啥？也可以通过弹幕啊评论分享一下啊。接着是右边猴子的这个棍式条的豆子，很多人也发现了是减少了。那我这里的猜测是猴子的成长系统。紫云山这边显然就是一个比较早期的关卡，英伟达的这个演示显然是正常推进流程猴子到这里的一个进度。就什么意思？这个游戏如果我没有猜错啊，是一个猴子强成长的游戏。它这个强成长的逻辑
和市面上那种纯粹的打怪练级、提升装备、单纯的去拉升数值还不一样。它这方面应该也有，但核心应该是挑战 BOSS 后的奖励成长。就你们还记得之前浙江出版传媒那篇报道说什么主角是个追星的猴子来开启冒险，很多人不是说被剧透了吗？那很有可能就是玩家扮演的这个猴子刚开始啥都不会，一点点挑战打过这些怪，然后获得成长，然后成长的途径就多样且丰富。就像去年820透露出来的，你打过虎先锋，他会奖励你一个金刚不坏；打过小丽龙，他不是奖励你那个法宝吗？之前英伟达有一个演示里面有一个很黑的龙，打过了也是一个雷电法宝。那打过了1000的支线可以获得变身1000，刀郎教头也是通过挑战过了获得幻化变身的效果。然后你们想之前遇到那么多 BOSS 对吧？什么赤尻马猴啊、灵虚子啊，还有好多那种变身技能啊。换句话说，这个游戏就是让你通过战胜对方来获得能力和奖励的，从而一点点积累变得越来越厉害，最终无限接近于齐天大圣，见到它这样一个过程。当然期间就会看到很多之后发生的故事啊，这样一个逻辑。所以这个游戏的成就感是双层的，既有挑战过了有难度的 BOSS 的那种成就感，还有获得他们能力的那种成就，更能调度玩家的探索欲望去挑战更多样的 BOSS。那说到这里是不是有点迫不及待了呢，各位？所以再说回来，猴子这边一开始只有2个豆子，很有可能就是要挑战过这里的某个 BOSS 才能获得3颗豆子的棍式的。至于是不是毒敌大王不好说，我感觉可能不是，而是其他的 BOSS， 因为逻辑不对。毒敌大王是需要触发相对应隐蔽的支线啊，虽然你们现在知道了是要打坏坛子的，但逻辑上来说，并不是所有的玩家都会这样做选择的。而棍子的3颗豆子相对来说是比较重要的功能，重要的功能应该是塞在主角主线上的必经之路，所以从这点上来说，可能是这关某个重要的 BOSS 之后啊，猴子就能开启3豆子的棍式了。按照这个逻辑盘下来，你们也可以展望一下棍式啊，有没有一种可能未来会有什么5颗豆子的这种招式，或者说孙悟空的金箍棒就是可以5豆子6豆子，放电影里面那种桥段什么定海神针的是吧？然后顺便再来聊一下战斗的逻辑啊，应该也有其他的UP 主专门做过猴子战斗系统的详解了，那我这里就大概再说一下，就当是帮那些还不清楚的玩家补充了。游戏目前分成3个棍式，之前战斗逻辑不明确，很多人各种猜测啊，但是现在随着内容曝光的越来越多了，我可以说猴子的战斗是自成一派，是有自己的思考在里面的。黑神话悟空的这个战斗是鼓励玩家积极闪避然后反击的，但是又完全和市面上那些闪避子弹时间、什么零氪时间等等是区别开来的。就它这个战斗逻辑是这个样子的，猴子完美闪避是棍式槽的资源累积，平 A 它也能积累，释放重击可以消耗棍式槽，然后这中间又能派生出各种招式，不同的动作消耗不同的棍式槽，它的这个派生招式也会不同啊。有些人看到这个3个姿势就认为是人王了，不是的，人王只是切换上中下3段架势，而猴子在获得3颗豆子之后，最终棍式条会增长。你注意看这里一个细节，续满以后 UI 是显示充能完毕的，这就意味着你可以释放当下棍子的最高招式，简单点来说就是大招。换句话说，每个棍子应该都有一个相对应的大招。劈棍就是各位看到那个最频繁的跳上去往下抡的那戳棍的大招，去年820就放出来了，注意看啊，这里是红光戳棍，镜头调度邦的一下打出去，不是大招的情况下面就没有红光的棍式的。立棍的大招应该就是21年那个把亢金龙锤的脑瓜疼的那个动作。你现在返回去看啊，当时这个 UI 的大招是亮着的，也就是说要么当时这个 UI 没做完，要么就是开了个大招随时可以方便展示是吧？你看这个小心思啊。反正动作系统和派生的讲解，你们可以去看一下一个叫做小宅路 UP 的视频啊，这里面更加详细拆解了每个动作啊，我就不重复的去抠细节了。这个视频做的很细啊，对动作系统感兴趣的玩家可以去看看啊，这么细拆解完播放，它不合理啊。最后啊，智能路障那个视频我也看了，我是赞同他说的这个游戏是对标战神的，因为我之前好几期视频就说了，这个游戏不是魂类游戏，也不是人王那种，显然是想做成战神的那个逻辑的，以叙事演出为主，战斗为辅的这样一个逻辑。他早在20年第一个播片的时候就是这么想的，而且显然《西游记》这样的背景故事的游戏，叙事还是很重要的。就有些人不要看到有棍子切换、有神龛就是魂类人王了，他们的内核、战斗方向其实都不同。真的要说框架，就是战神的方向去做的。神龛的设计只是一个为了让关卡设计更加可控而已，相当于一个个节点。那在节点与节点之间，我就知道做多长的关卡设计和放多少怪了嘛。猴子的战斗系统的逻辑，显然游戏科学是有自己的思考在里面的。鼓励闪避和战斗就是符合猴
猴子本身特征这个战斗形式的风格是符合它的猴社的，所以我说它的内容是有自己的思考和自成体系的。以后谁他娘再说这个游戏超只狼、超魂类、超人王啊，我立刻重拳出击，瞎了你的狗眼是吧？超！最后的最后，我问各位一个问题，你们觉得游戏是好玩优先的还是技术优先？就有很多人总认为做游戏就得像日常那个样子，可以省去的细节就省去，但我认为所有的东西我全都要。就我的意思是，你不能说那些追求细节的制作组是不好的，就像有些人肯定是更倾向于二等法环这样的项目而非战神，但是我认为中国游戏想要发展，它就得全都要。这个全都要不是说不考虑金钱什么都整，那显然游戏科学走的路子是战神的那条路，通过叙事故事和战斗去丰富游戏里面的细节，那自然面对的技术挑战的细节肯定是一些日常他都没有遇到过的。但与此同时，这样的技术在未来也会得到长足的进步和积累，说不定哪天你也能看到国内有一个游戏厂商叫做游戏科学，也能做出来最后生还者战神那样的交互细节了。这条路发展下去以后，就能够诞生出更多的技术大牛，牛逼的故事编剧，牛逼的引擎技术大佬，牛逼的美术大佬，牛逼的动捕技术大佬，牛逼的场景大佬等等。那你能说这条路是不对的吗？就之前我看到有个留言这么说的，就黑神话要是有卧龙的80%的质量，我就谢天谢地了。这个我看到第一时间甚至怀疑这个人是不是反串啊？就不要说80%了，黑神话悟空要是只是卧龙的水平，一定会被骂得很惨的。你们真的以为忍者组这家制作组除了动作系统，它真有些啥吗？我不是要贬低忍者组，那了解的人也是都知道，多多少少是有点私人恩怨在里面的，是吧？但是讲真的啊，如果游戏科学只是想要达到忍者组的水平，那黑神话这个系列就可以说它上限也就那么高了。都说游戏优先是要好玩，但你也不能与此同时完全忽略了美术、场景这些硬实力技术带来的巨大的体验的提升啊！你们觉得呢？那我的认知里面，游戏性和游戏技术这块是6-4开啊，游戏性占60%，但你不能说那40%是没有用的。场景、美术、技术力的提升也能变相的扩展游戏性的上限，这是相辅相成的啊！同不同意啊，各位？同意的你可以发个确实支持一下。但是呢，你也不是说要放弃日常这种偏向玩法内在的挖掘，只是说不同厂商走的路不同。那游戏科学走的就是游戏技术硬实力主导的这条路，未来谁来走游戏技术软实力这条路，那就得看之后是哪个厂商了啊！你也不能要求一家公司全能无敌，哪怕是强如二星这样的厂商，他做出来的游戏也不是所有人能够接受的。二星就是技术力主导的厂商，所以有些人就不要太偏激啊！张口就来技术够头了，反而不好玩。你这个就像在对着二星这样的游戏厂商说你别做技术了 ，GTA 6应该做成那个任天堂里面那种玩法的逻辑一样，跟人家的长处不发挥，硬去整其他东西是吧？这很扯淡的，知道吧？那么结尾你们觉得下一个能够通过软实力支棱起来的，作为主导的这个游戏公司会是谁呢？可以弹幕打出来看看。那我会经常分享一些好玩的游戏，有任何黑神话后面的内容，咱们再接着更新。感兴趣的人可以点关注。这期视频如果你觉得我说到位了你也可以来个3连支持一下。那这里是唐九，下视频再见，拜拜。